另外看到花莲县居家托育服务中心29号在宜昌国小活动中心办理奇幻玩具之旅计划书活动，而县长徐正卫也亲自到场，与县内居家托育人员、受托幼儿家庭齐聚一堂，共度欢乐的周末时光。花莲县居家托育服务中心29号在宜昌国小活动中心办理奇幻玩具之旅计划书活动，在专业托育人员的指导下，创造出一件件富有创意的玩具和教具。这不仅激发了小朋友的创造力和动手能力，也增进了亲子间的合作与互动。而活动中，县长徐正卫也亲自到场，除了肯定托育人员的辛劳，也表示县府会持续努力，营造舒适友善的托育环境。现在是永续是花莲的日常，其实在我们很多身边有很多的随手可得的素材，都可以成为我们跟孩子一起玩的玩具或是教具。所以我要谢谢社会处，对于我们所有的妇幼的这个政策里面都非常非常落实，而且每一个上下半年我们都开我们的所有托育的会议的时候，我们也感谢所有民间的单位或者是工协会一起，还有专家学者一起提供出来很好的建议，让我们在政策的推动、预算的编列的时候可以把它加进来。会场中除了相关社福资源和心理健康宣导，还有闯关活动环节，不仅为小朋友和家长提供了一个愉快的活动平台，也让更多家庭了解到居家托育服务的重要性。为了减轻家庭的照顾负担，县府社会处也提供未满6岁儿童定点临托服务，欢迎有需求的民众可以上网搜寻社会处官网或电洽花莲市社会福利服务中心进行申请。记者徐立勤、简祥报道。